大家好，这节课呢，我们来讲一讲荷花，然后一幅创作应该怎么创作。那么在创作的过程中呢，我们就不仅仅要通过写生去对着一个花儿去对着它真的去照抄它，真正的创作呢是随心所欲的去画。真正理解了那些方法、那些原理之后呢，然后运用自己的内心的一个想象力，是吗？这个时候就要结合想象力了。通过观察力，然后呢，结合我们自己的一个想象力。那么这个想象力不单纯的是想象力，而是说要结合我们自己的一个审美去创作它。那么今天的主题呢，就是用墨色创作一幅荷花作品。在创作之前呢，我们再讲一个知识点，大家呢可以跟着我呢一起来学习一下。因为真正去创作荷花的话呢，它就不仅仅是叶子和花这么简单了，它会考虑到还有一些补景。那比方说没有张开的荷花叶子，以及呢水中的一些植物，那比方说水草还有一些茨菇是吗？那么呢会出现一些不一样的一些这个植物甚至呢还会添加上一些动物，对不对？那当然，今天我们呢先不加动物了，主要是添加一些补景。那么我们今天我分解来教一教大家。大家看到的这个呢，是一个荷花的叶子，它是一没有张开的荷花叶子，对不对？它还在卷曲在一起的一个状态。那么这种叶子我们怎么画呢？我们画作品的时候，当然可以把它画上去，非常漂亮，对不对？怎么把它画上去？这个是难点。我们来分析它一下。它的一个叶子呢，中间是凹进去的，对不对？它之前呢是卷起来的这个叶子卷在里面的一个状态。那么有些叶子它就是这样的，我们看到的全是叶子的背面，正面的话呢全被卷进去了。还有一种状态呢是这样的，就是开的比较大一点了，这叶子展开的稍微大一点了。这些地方呢都是什么呀？都是背面的叶子。中间这儿呢留有一些空白的，这些是正面的里面的叶子。那我们看一下它有什么样的规律。里面的叶心颜色发绿，颜色更加重一点。背面的呢颜色更加的浅一点呈现一个淡绿色，里面呈现一个深绿色，对吧？这是它的规律。再有呢我们来看一下它背面的，它是很具有规律性的。背面的这些呢，它是类似这样一个眼眶的一个形状。这边的话呢也是一样，类似这样一个眼眶的形状，对不对？扁扁的眼睛的形状，凤眼的感觉。那么我们再继续看它的叶脉长什么样子。注意，非常关键的一个知识点，它的叶脉是从这儿长出去的。这儿是一个叶脉，这边一个叶脉，这边一个叶脉，它的叶脉是呈现这种状态的。右边的叶脉呢，从中间向右边长，左边的叶脉呢是从中间向左边长，对不对？它是呈现这样的一个叶脉，中间这儿的叶脉也是一样我们仔细观察这个图片，我们其实可以看到的，对不对？是这样的一个状态，一定要注意这一点，它是有方向的变化的。我们要注意不要画成什么样子那么它是这种有规律的状态，从中间发散的一个状态。那不要画成什么样呢？我们往往初学阶段初练荷花的时候呢，经常把它画成这样的由于观察不仔细，那全是这样的一个叶脉，平行的还是全朝一个方向的。这边的话呢有了变化有些那个刚学的可能会遇到这样的问题，它不是这样的一个叶脉。这样画的话呢会显得非常生硬，因为它也不符合自然的一个规律。一定要注意画叶脉，对不对？这种卷曲的叶子的状态，重点刻画就是在它叶脉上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是不是都是这样的？全都是这种状态的，对不对？它是从中间长出去的这些叶脉，它是有这个变化的。所以说大家注意，非常关键的一个知识。那我们怎么去画呀？我们知道它长这样了，我们刻画的时候应该怎么画呢？我们来一起跟着我练上一练。
我们今天呢，主要用墨色来教大家。那么我们呢，可以笔尖上调浓墨，还是那一点，记住啊，我们画写意花鸟画调墨的方式，一直是笔尖上的颜色浓，笔尖上的墨色浓，笔肚上的墨色让它浅一些。这样的话呢，画出来的墨色呀，它是非常具有变化性的。我们就画这个吧，好吧？画的时候呢，先画它里面比较重的地方。看用笔的时候呢，这边是不是露出来少，这边露出来多？那怎么用笔呢？用笔的时候是这样的，按下去，然后提起来细一点，对不对？然后啊，又按下去就可以了，给人感觉好像一个悬崖一样啊，没有画周围两边的地方，感觉给人哇，这个好黑呀，好像一个悬崖一样，这种感觉啊。那么还有，比方说像这种的呢，这种的怎么画呢？啊，这种的，它虽然露不出中间的那条啊里面的那个叶子，但是呢，我们如果说想要画它，也要画出稍微重一点的感觉啊。画的线条注意要有一定的提暗的变化啊，你不要画的很直，你画一条直线它就不好看了，就不生动了，对不对？画的时候要有一定的提暗变化。好，画好这个重色的地方，就开始画它叶子的背面了，浅色的地方。那么我们需要调一个淡墨。注意啊，我蘸了一点水分，刮一刮。这个时候呢，笔上的水分自然而然会比较多，墨色呢自然而然会比较少。那现在一个墨色，我们看一下，非常淡的一个墨色，侧锋用笔，把毛笔啊放倒放平，然后呢从这儿注意按下去，提起来，把它呀轻轻刷动它一下就可以了。这边也是一样，按下去，提起来，轻轻连接它一下就可以了。主要是什么呢？主要把它这个墨色的深浅变化画出来就可以了。再有呢，画的时候注意，我们之前说了，它像一个眼睛的形状，对吧？这儿的话呢，像一个呀类似眼睛的形状啊就可以了，类似一个丹凤眼的形状就可以了。那么这个呢，这个露出来比较多的呢，也是一样啊，也是要用淡墨去画啊。从这儿轻轻一画，这边的话呢也轻轻一画，注意画这种状态的时候要有所变化。这边的话呢大一点，这边啊咱就画的小一点，你不要两边画的都一样大小，那就不好看了，那就不生动了。接下来呢，可能还要画上它的一些荷花梗啊，我们就荷花梗就随意加了啊，加上它的一些荷花梗。加完荷花梗之后呢，刻画细节，也是我们刚刚讲到非常重要的一个知识点，就是说它的一个叶脉的一个朝向，叶脉千万不要乱画，画的时候呢是从中间叶心的地方啊，从这个地方，然后呢往两边去带它，看，这是叶脉的走向，对吧？这是叶脉的走向，这边也是一样，这是叶脉的走向。画完叶脉之后，有没有感觉包起来了呀？所以说叶脉很关键。再有呢，就是大家画画的时候，一定不要画到一半你就放弃，一定要把它完成。你完成之后，这写意画你才会感受到它的一个魅力。你完不成它的时候呢，它感觉不是那么回事儿，对吧？包括这个画完之后，大家有没有感受到哇，一下就包起来了？这就是写意画的一个魅力所在啊！一定要画完，一定要看完啊！大家画的时候也是一样。把自己的作品把它完成它啊，不要因为刚开始画不好看你就把它放弃掉，一定要把它完成它啊，这是画写意花鸟画啊一个诀窍。那么我们知道这种叶子的画法之后，这个是可以作为画面的一个补景存在的。那么还有什么样的补景呢？我们来看一下，上面这个是什么呀？上面这个是慈菇，是这样的啊。慈菇，这个慈菇的话呢，也是会经常运用在我们的一些荷花作品的补景当中啊。它的花咱可以忽略，不先考虑了，主要看它的叶子，因为它的叶子呢，有时候会和这个荷花没张开的叶子有时候会产生一定的冲突，是吗？我们看到有时候荷花底下画的是这种
啊，有些时候呢，看到荷花叶子，哎，一些补景啊画的是这种，这个是没有张开的叶子。那么如果说你看到一幅作品当中出现了这样的一些补景，看这儿是一个啊，这儿的话呢，对吧？这儿是两笔，那这种是什么呀？这个补的补景啊，补的是慈菇啊，补的是慈菇。那么很简单，这种慈菇我们来观察它的一个形态啊，不用刻意的去练它，因为太简单了。它就是尖上啊三个尖儿，就是三个尖儿，然后呢，对吧？没啥特殊的，就三个尖儿。然后我们画的时候呢，一笔、两笔、三笔就可以了。有些的话呢，两笔也行。你看这两笔，如果说画完之后，就有点接近这种感觉了啊。所以说有时候会搞混啊，大家要记住这个知识点，它不是一样的，它是两种物种啊。画的时候，像我们画的这个就是这种状态吧，一二三，三笔画出来就完事儿了。这个是侧面的，正面的怎么画呀？正面的也是一样，哎，笔尖来点浓墨，画的时候呢，看一二三啊，有时候呢，比方说再来上一个一二三，是吗？啊，太简单了就啊，那么大家可以进行练习，虽然简单，大家呢也要进行练习才可以的。那么一般慈菇画的时候呢，它是画的比较的水润一些啊，水头让它大一点，甚至刻意的让它晕开一点也是可以的啊。画好这个之后。当然，我们要也给它加上叶脉啊。加叶脉的时候呢，就从中间啊加上这些个叶脉就行，加上一些小叶脉也是可以的。哎，啊，好，这样的话呢就够了啊。它其实它的叶脉都是从中间，也是从中间这儿往外发散的。我们呢主要把它这个主叶脉三根主叶脉画出来就可以了。啊，当然也可以给它加上一些小点儿，哎，加上一些小刺状的结构啊，也是没问题的。这就是另一种补景的画法，对吧？一种这种的，一种这种的，还有一种比较特殊的，是这种的。看一下，大家如果说经常去那个荷花池里面去看的话，去游玩的话，哎，会看到这样的场景啊，尤其是一些野荷花池啊，不经过人为的啊那个打理的话。那荷花呀，没水草长得多啊。荷花当然很多，但是水草的话，大家有没有感受到？哇，满屏的都是水草，是吗？会出现这种一个状态，水草很高，水草的话呢，会长得呀比这个荷花还要高，并且水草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根部。水草的根部的话呢，有点像兰花的感觉。看似一大片的水草，实际上呢都是一颗一颗生长的。每一颗水草的话呢，当然它比兰花呀要多得多。这一颗会有好多个这个叶子组成，都是这样的。从一个点上一下长出好多片叶子，一长就长得老高老高的，比那个荷花盛开的荷花还要高，对吧？从这儿底下长上去之后呢，一直长那么老高啊。所以说我们要记住，画水草可以比荷花还要高一些，都是对的啊，都是没有问题的。那么再有记住一点，画水草的时候呢，是从一点上长出一大棵的，它不是像一些草啊，你像这样的并排着长，它不是并排着长，它是有聚散变化的，就像兰花根部一样。这儿是一组，这儿是一组，对不对？哎，这儿又是一组，它中间是有缝隙的，对吧？它中间是不长的，中间是有一定的缝隙的。所以说我们学兰花，当你兰花掌握住之后，你再画水草的时候，很多的一些道理呢是相通的啊。国画兰花作为基础题材，它是有一定的有一定的非常重要的一个作用的。包括你会了兰花，我们后期再画其他题材都会和兰花呢产生一定的关系啊，是这样的。那么我们怎么去练一练水草呢？接下来啊，我教大家练习水草的方法。好，那我们怎么练水草呢？其实啊，就是也是一样，蘸墨啊，大家注意，大家也要善于总结规律啊。调墨的时候，一直是笔尖上调浓墨啊，笔肚上呢保持水分。那画的时候呢，我们就从下往上去画它，因为水草根部它一般都是比较那个聚的嘛。用笔的时候呢，我教大家一个比较简单的，就是按下去，提起来，按下去，提起来。按下去，提起来，这就是在画水草
很简单，但是啊，里面的话呢，其实是包含了画兰花的一些技法。画兰花的话呢，我们会也是这样去画它，对不对？画水草的时候呢，就不要转这个弯了。画水草的时候啊，就是直接是按下去提起来就可以了。那么它的根部呢，和兰花是非常接近的，按下去提起来，大家有仔细看啊，仔细看，这儿是相交在一起的。然后第三片叶子怎么出呢？第三片叶子啊，也可以像破一下凤眼，是吗？这儿其实是一个简单的一个小凤眼，从这儿出，或者是呢两边再出上这么2笔，这样去画这个水草啊。所以说，其实和兰花它是有一定的连带关系的，尤其是根部的处理啊。所以说，大家画水草要注意根部的一个密集程度，要让它聚在一起，不要让它太散。那么当然啊，水草我们有时候呢，还有一些不仅是有直的水草，还有一些水草呢可能比较弯曲啊，它会打一点弯儿。那怎么画打弯的呢？画的时候呢，就更加接近兰花了，是吗？但是这个水草呀，它不会像兰花那样叶子还有提有按啊，然后还垂下来，很少有垂下来的水草。一般水草如果是垂下来，它可能就是折断了。它就折断的水草，那一般我们不表现这种。画的时候呢，即便是带弯的、被风吹动的水草，我们也是呢，基本上画的是直挺挺的啊，直挺挺的往两边侧，直挺挺的这样往两边倒，这种状态啊。那么大家就是多练啊，画水草的时候呢，就是怎么练呀？就是把根部要练好，但是这个根部也不是像小草一样啊，它是有聚散的。它是有穿插的，对不对？它是有这种穿插的。那你不要画成什么样啊？不要画成这个水草啊，都是从一个点上长的，是吗？那你这样画水草，聚成一个点，是吗？它就不好看了。要像兰花叶子一样，有些水草啊，这个根部可能高一点，有些水草的根部呢低一点。这种状态出来的效果呢，是最自然的，是可以从兰花叶子当中吸取的一些知识以及养分。好，那么以上这些呢，就是我们今天所讲的一些分解的一些教学，就是一些补景的一些教学。那么接下来呢，我就来给大家示范一幅完整的墨色的荷花如何去构思。那么我们前期练习的时候呢，不要贪多不要贪尺寸太大，那我们就1平尺的小画，对吧？35×35的一张小画。我们一张小的作品能画好了，再画大的作品的时候呢，只不过构图这个变化呀更多了。所以说我们画的时候呢，尤其是前期练某一个新题材不要贪大，从小的先画小画，然后呢再慢慢把它画大，这样去画。练的时候呢，我们今天还是1平尺的小作品我们把这1平尺的画的精致了，那么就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进步。画的时候呢，还是先画主体，主体呢也就是叶子以及花那么我们可以先从它的叶子开始画起。画荷花我通常习惯性的先画叶子，因为叶子呢占的面积是最大的，然后把叶子画好之后再画花呢，就是一个点睛之笔的一个效果了。那我们怎么画呢？比方说我这儿就先画一片叶子吧。画的时候呢，看叶子，注意我们之前讲的一些知识笔尖调浓墨记住笔尖上调浓墨，笔肚上呢是淡墨。画的时候呢，用笔的时候往外带，往回收，对不对？往外带，往回收。注意它的一些凹凸的变化。这边的话呢也是一样往外带，往回收，对不对？越来越画它越来越画它。这个用的颜色呢，墨色也越来越浅咱就不用再调墨色了，就直接调这些颜色就可以了直接调这个水分就可以了。好，很轻松的，我们就画出了一片叶子，对不对？那这片叶子上面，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墨色重，这边墨色浅。这边里面干燥，外面呢比较湿润，有干有湿，有深有浅。这片叶子大家有没有感觉到非常的自然，非常的生动呢？对吧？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状态？因为笔尖上调的墨色浓，刚画的时候浓，后来呢我们一直在蘸水，
那笔上的墨色越来越少，水分越来越多，会自然而然变浅。最后呢，我们不再蘸水了，出现了一些干的笔触，越来越干。那么国画啊，就是这种以少胜多，用很简练的手法，但是呢，却画出啊这种给人感觉非常复杂的一个效果啊，这样的。那么画好这个之后啊，我们开始画花啊。今天我教大家一个花朵的一个画法呢，我们是想象着画的，就是没有照着原物啊，没有对着真的这个花去画。那么我们想象去画的话呢，我们就要考虑到一点，结合我们之前讲到的一些知识啊，一些聚散大小的变化，我们去画它。那么我们就调一个呀，不要太浓的墨色，偏淡一点的啊。我们看一下，它是一个轻墨和重墨之间的这样一个墨色，不要太重啊。然后呢，把毛笔啊调的稍微散锋一些啊，调的稍微干一点，不要太湿润。如果说太湿润的话呢，可以在废纸上啊把它吸一吸，水分也是可以的。那么我们就开画了。既然我们是想象着画嘛，那么我们这朵花呢，我们就可以画的更加的自然一些。画的时候呢，要注意啊，这朵花不要把它纯想象成真的花。我们画的时候呢，要把它想象成它是具有变化性的。看一个花瓣比较大，这个是符合我们自然的一个规律的；一个花瓣呢比较小啊，也是符合自然规律的。大的花瓣它是背面的，正面的又正啊，它又是背面的花瓣。那么小的花瓣呢，我们之前讲过，哎，什么样的？这样的一个角度是吧？它就比较小啊。还有什么样的状态呢？还有一些啊，侧面的，哎，像小勺子形状的。那还有一些呢，是这个，也是侧面的。它有没有一种感受啊？我用笔稍微犀利了一些，用笔呢不再是啊我们之前写生的那种全是柔柔的感觉。我们用笔的时候呢，硬朗了一些，有这种感觉吗？用笔的时候啊，硬朗了一点，但是里面的规律呢，却和我们之前讲的一样，有大的，有小的，有正的，有侧的啊，有背面的，有正面的，对不对？规律原理咱都运用了，但是呢，用笔的感觉却不是那种完全是柔和的线条，而是呢，有些地方我刻意把它变得刚强了一些。因为我们国画啊，画的时候呢，它讲究变化，它讲究这种阴阳的对比变化，讲究这种快慢的一个变化，讲究这个线条软硬的一个变化，柔直的一个变化。所以说呢，我们在画的时候啊，可以加上我们个人的一些用笔特点啊，个人的一些笔墨风格，可以出现一下比较硬的一些线条，反而呢，显得这个花它更加精神了，对不对？那这就是勾好一朵花了。勾好花之后，我们接着画上它的一些荷花梗。荷花梗的话呢，我们就从这儿啊穿过来呗。哎，这儿是一个荷花梗。那么这边的话呢，我们也是一样，从这儿我们也穿下来一个荷花梗，让它有所穿插啊。这一叶子你看，花呀这样绕来绕去啊，从后面绕过去了。这叶子呢，哎，是从这个荷花梗的后面啊又穿过来了，很娇柔在一起的感觉，对吧？那么还有什么呀？两个显得有点单调，那我们再加上一个。再加的话呢，第一我们可以选择加上慈菇，第二呢我们可以选择呀加上没开的叶子啊，看大家的一个选择。那比方说我们加简单一点的吧，就加一个小慈菇算了。加慈菇，看1、2、3是吗？3笔出现一个小慈菇的感觉就可以了。再加上一个慈菇的小梗。好，最后呢我们再点上它的一些荷花梗上的一些小刺，对不对？那之后呢，再加上它的一些叶脉
啊，加叶脉的时候呢，你看我画完叶子没直接加叶脉，大家呢也是一样，可以等它稍微干一点再加叶脉。就是用墨色画的时候呢，等它稍微干一点的时候呢，它墨色不会晕的那么太开啊。当然控制的笔墨好的话呢，也是没问题的。那比方说我们加上它的叶脉啊，加叶脉的时候呢，中间啊两个小半圈两个小半圆，然后呢再加上它的一些主叶脉。画的熟练了之后呢，甚至还可以出现一些连笔的感觉。看这儿连起来了是吗？注意啊，连起来，前面能连，后面不要连啊。前面连起来，它这个叶子有点翻转过来的感觉。那后面你就不要连了，后面的话就是一笔一画的就画它就行。中间粗，越往边缘越细，对不对？啊，把它这些原理，把它这些规律画准了就可以了。然后呢，感觉还不太够啊，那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啊画上它的一些水草，再加一些水草呗。就从下面，注意啊，画水草的时候有一个小诀窍，密的地方让它更密一点，就是在这些地方，大家注意啊，在这些地方加水草，对不对？在这个很密集的地方加水草，那你不要在这儿加，在这儿加它就不好看了。真实自然界当中，它水草是哪儿都长的，它不会长在这个根部，它哪儿都长。但是那些地方啊，咱不要去加，不要去管它。加呢，我们就加在根部这儿，根部密的地方，咱让它再密一点。但是加的时候要注意啊，加的这些水草呢，啊，咱那个细一点，不要太粗，但是也不要太细啊。往往有些朋友啊，有些朋友学的时候呢，又觉得这个水草好细好细的，然后画的特别细啊，特别细的一只，也就不好看了。稍微的让它要有力量感才行，因为它毕竟这个水草它是很硬的，它那么高是不是？它不会很软，硬一点就可以了啊。但是水草的高度看我们的一个情况而定，可以稍微高一点，也可以呢，对吧？我这儿我觉得高出去之后它不好看了构图，那咱就画一只短一点的。然后旁边的话呢，你比方这儿，我觉得啊，这儿我再加上一个水草啊，长出去了，显得更生动。注意啊，长出去的水草啊，咱要有那个根才行。那从哪儿长出去啊？从这儿长出去的，对不对？啊，你不要你这儿没画，直接从这儿冒出来，就不像样子了，对不对？要有根源才可以的。好，然后呢，我们这个画嘛，小莲蓬被挡住了，可以不画，可以省掉。然后呢，再有呢，它的莲花的一个心部啊，也就是花蕊需要画，虽然是墨色的，但是呢，花心一定要加。花心的话呢，我们为了突出它的一个对比变化，哎，我们可以用到一些墨色，或者是呢，可以加上一点颜色，因为这个地儿啊，咱是点睛之笔嘛，我们可以加上一点点颜色，可以呢用一个这个胭脂颜色，胭脂颜色加点墨，胭脂加墨，画出它的花蕊，甚至用纯墨色去画也是可以的。咱既然想让它点出点睛之笔，咱呢就用这个胭脂点出它的花蕊。点的时候啊，要有大点有小点，有些点啊比较大，对不对？有些点呢，哎比较小，有些地方啊花蕊比较密啊，有些地方呢花蕊啊看比较稀疏，还露着一点点的花蕊就可以了。把它的蕊丝，哎轻轻的这样一夹，对不对？好啊，这就是一朵墨色的水墨的荷花啊。其实真正画起来比较简单啊，但是呢，可能需要大家去练。这种越是简单的东西呢，哎，可能需要大家每一笔每一画都画到位啊，那么作品啊才生动。我们最后啊再提上字，题字的话呢，可以选择题在这边，因为这边是比较空的，我们可以选择啊题字题在左上方。墨香，
好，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这幅作品嘛就可以完成了呀。再扣上我们的印章，对不对？好，那我们今天讲的内容呢，就讲到这里啊。大家呢可以根据我们今天讲的内容呢进行练习啊。不仅可以画出这样一幅作品啊，可以墨色的荷花呢多进行掌握。比方说，我花我朝这边，我叶子朝这边啊，或者我叶子我多加上2朵啊，小尺寸的我练好了，我画一些大尺寸的尝试一下啊，我这个对吧，都可以进行练习。